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峰。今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历史。今天是中元节的前一天。今天我跟我老婆带上这些祭品，准备回来祭拜先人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下去。有一段时间没回来了，这边门口都长草了。其实阿峰个人觉得祭拜先人只是一个分数，人生在世只要孝顺一点的话，我觉得比什么都好。能不能富贵靠自己，保有始终平平安安就可以。现在已经拜完了啊，准备接下来收拾一下，等吃完午饭，下午去赶海。我今天带了这个车子过来，专门挑这个红海里的啊。现在准备来找看，车子已经推的差不多了啊。这边就有一个红海里啊，这个红海里个头不错。好，这个这种远远的就是红海里。来，要不我切一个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里面肯定是红色的啊。这样。好，你看这个红海蛎，红色的。等会我说了，我就不切了，不然大家等会多浪费了。这个很漂亮。看，这个是一个红海蛎啊，就这个就是红海蛎，给它撬开，好，一个纹绳的。这边又是一个。这个是一个，哇，这样差不多了，花梨都露出来了啊！看，就这个，就是黄海蛎。其实我们海里面的宝贝可多了，很多人认不出来这个黄海蛎长什么样，跟这个很像。很多人以为这个是黄海蛎，这个里面都没漏，里面怎么漏？就这种，你看，本来它。这个是空壳，像这种里面都没什么肉，这个很多人认不出来。再找看，看吗？哎，这个是海参吗？这个是不是海参呢？还硬硬的，很硬哦，捏都捏不掉。先捡对吧？啊，可能喂，可能不是海参嘛。哇，你自我一脸，自我一脸了。行了，不要了，先把这个给它切一下，红海蛎。红海蛎啊，嘿。一个是小红，在这里。往哪里跑？一下给你踩住，哇，挺肥的哦，挺硬的。喂，哦，直接下住了，来，
今天海龟推播看来海货比较少啊，今天可能抓不了多少了。阿金，这里一个海胆。啊，没看到。这里。今天风浪有点大，海龟推播杆，看来能抓多少是多少了。这边这个跳死给它跳开。哎，手还是带起来。哎，算了，拿不起来了。哎，这又是一个黄海狸，这里有一个，你看这里，没注意看，还是看不出来的。哇，这个个头可以啊！这边又是一个这个凤螺，这个头可以。这个是红海狸啊，这个就不是了。对比一下，你看这个比较圆，是那个偏圆的，对比一下。现在沙水已经上来了啊，准备回家了。走，接下去谢一下我姑姑，看我姑姑的收获怎么样啊？还快点！哇，我姑姑开了一大袋这个海狸啊，有个连3斤，还是这个里面海螺。这个里面一些海螺还不错。我今天就专门切了一些红海狸，看来你收获还是比我要好一点。前阵都那个被海水给淋湿透了，现在回来看能不能避过这场雨。那边白色的就是雨，我们开快一点，我们岛上应该下不到啊，因为我们岛上看不到白色的，我们的速度快点。现在已经到家了啊，今天真的是过去的时候，全身那个被海水淋湿了。然后回来的时候，那个背也淋湿了，现在全身基本上都湿透了。叫我们赶紧去换一下衣服。现在一处理好，准备好这些东西就可以开始煮了啊。这条鱼就留着给我奶奶补身体。这个红海狸还有海螺，螃蟹都煮好了啊，也可以吃了。前面你看的。你这螃蟹给大奶奶啊。好的，好。咱们是这个海狸。这个好大，大奶奶。其实这个红海狸水煮的话，不管什么样的煮法都好吃啊。这样水煮的话，吃它的鲜味。怎么煮都好吃。原汁原味。而且这什么鬼东东？很香。我不知道吗？我奶奶还有小孩子们，他们都睡了啊。虽然说今天确实太不容易了，但是捎回来这些海货，看我奶奶还有小孩子们吃的都挺开心的，我算是非常的满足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咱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